PVC 里的那些毒系植物。普通风无伤，对带防菌比较有效，但前提是要生物节。无敌长有5%概率是僵尸中毒，造成10%的毒素伤。丧尸爆破手，百分比毒素伤，五阶后有4%的概率扔出毒气弹。3×3范围的僵，每秒会损失20%的生命值。出概率感染，需要大量种植，或者和芦荟、铜钱草、新叶兰搭配，提高用毒概率。芦荟医师，百分比伤害，它的毒会让僵尸上头，毒液每和僵尸接触一秒，僵尸就会叠加一层毒素，使其受伤并减速，最高叠加3层，之后减速效果消失。毒液豌豆，表情包大地，四杰巨人对他来说就是个弟弟。只因他是物理毒素，固定值，毒素能叠加最高5层。毒影菇有2种状态，正常情况下会让僵尸中毒。繁衍情况下不仅会中毒，还会有可怕的传染毒性能力。尖刺秋葵1级，近战攻击力极高的植物，戳刺僵并对其造成毒减速效果，装扮还能散发毒气穿透子弹。